威名五六十。第31章黑煞蝙蝠。在古尘沙的精神感应中，祭天之台空间内有团血球漂浮着，血球内部有团黑影在咆哮，发出恶毒的执念。以恶人妖蛮之血尸草燃灯，以恶人之魂祭祀上苍，则可得天路。古尘沙想起史书中记载，现在他杀死头蛮族恶人，催动祭天之台的能力，那鲜血精华和灵魂恶念就化为血球吸收进入空间内，只要再加上尸草燃灯，可得天路。尸草是用来占卜所用，传闻有测算天机的功能，并不罕见，到处都有生长，学习占卜的人都要用到，甚至儒家圣人都竭力推崇。普通人灵魂是透明颜色，肉眼无法看见，而修行高明之人是青色、金色、紫色等等，心存正义、善良、美好之人的灵魂则是白色，有种浩然之感。总之，善人之魂颜色给人愉悦，恶人则是漆黑灰色，给人以不舒服和厌恶。这蛮族杀死之后，血球包裹灵魂，漆黑沉沉，不知道做了多少恶，内心多么阴暗扭曲，甚至还有浓郁的邪神气息。这种灵魂献祭给上天，那等于是帮助天道维护世间秩序，所获甚多。不过古尘沙心思并没有放在上面，他明白了，只有自己当皇帝，聚天子之气，才可真正发挥出祭天符照妙用，否则怎么都不可能修炼到最高之境界。但对于当皇帝，他没想法，治国之道远远比不过天符大帝，况且要夺位绝不那么简单。眼下国泰民安，要夺取大位，那肯定天下震荡，黎民不安，这也不是古尘沙所看到的。算了，走一步看一步，想那么多干什么？古尘沙心中决定下来，祭天符照被我得到，冥冥之中自有天命，我只要守住道德，惩奸除恶，扬善做人，同时自保，至于修行到哪步，那就不是我所能算计的了，未来扑朔迷离，谁能尽算？做好当下每件事就好。这番念头在他心中就是刹那，他不再迷惑，坚定起来。砰，他掌法迅猛，又杀死了三名蛮族，被他杀死的蛮族血液精华和魂魄都被送入祭天之台空间内。他还发现一件事情，只有自己杀死蛮族，想让这蛮族成为祭品的时候，那祭天之台的空间才会主动吸收，而他不用意念催动，杀死的蛮族灵魂就会消散在天地之间，血液精华也存留在尸体中。这么说来，祭天符召化为了祭坛空间之后，拥有随古尘沙心意吸收祭品的功能，这也是一些法宝的基本功能。古尘沙读过邪道志，知道历史上凶狠的邪道高手祭炼法宝，比如有噬魂幡、长幡招展之间，整个城池数十万的居民魂魄都会被吸走，满城死尸，可怕无比。正如此，天符大帝登基之后，下定决心剿灭所有邪道门派，这是大功德一件，谁都不愿一夜之间莫名其妙全家连同自己都死光。虚空神藏，大罗时空。就在他还要杀死蛮族之时，楼拜月发出长吟，不知施展了什么身法，甲板上都是他的影子，上来的数十个蛮族高手在几个呼吸之中全部杀死，抛入江中。这身法好厉害，古尘沙心道，不过我若是把日月变再修炼数年，身法变化却就超过楼拜月了。日月变其中也蕴含了身法变换，所日月之影无处不在，万物在日月照耀之下都有影子。江中还有没有蛮族？古尘沙抢上前去问，可用火符枪把这些蛮族射杀于江中。火符枪子弹极其珍贵，不到关键时刻不能消耗。楼拜月迎风而立，这些蛮族也是破甲文虚真厉害些，乔守阁的那些人居然投靠了蛮族，那禽兽无异了，恐还有高手。古尘沙似有危机感，你既然被蛮族邪神发动神域要杀你，来的就绝对不是这些小角色可比的。那是自然。楼拜月盯着远处江面，你要什么武器？我记得巨灵神宫中有兵器之法，枪、斧、锤、刀、剑、棍都自成体系，我不需兵器，肉掌拳脚就可。古尘沙此时掌力可开杯裂石，吞吐变化，刚柔并济，超过很多兵器。有自信固然好，可江湖险恶，比如刚才这些人如果身穿一种较毒刺甲的皮铠，你掌击上去，毒刺就会刺破你皮肤，渗透到你体内，让你麻痹而死。还有江湖上有用毒行家，浑身是毒，你手碰到他立刻死亡。楼拜月提醒，用兵器可快速杀敌人，一寸长一寸强，除非你修炼到道经六变炼气成钢，以先天罡气发百步神拳隔空粉碎敌人。那我用长枪。古尘沙思索下，各种兵器在脑海运转，最后定下来最适合自己的枪弩，拿杆长枪来。楼拜月吩咐。是。甲板上多出一人，是枪弩，他手上多出一杆漆黑沉沉长枪，通体都用金属打造，上面螺纹旋转，稍微抖动都给人金铁交鸣之音。十九殿下，接着。枪弩抛过来，古尘沙单手抄住，微微下沉，
就觉出此枪重达百斤，乃罗文刚所铸，更掺杂了稀有金属，弹性十足，轻轻抖动，枪如蛟龙。十九殿下好力量。枪奴也是微惊，他曾是江湖成名大宗师，修炼枪术数十年，为了冲击道境，甘愿为奴投入娄家，要不然他虽是江湖大豪客，却也不能获得灵液或者是没有杂质的天才地宝日日服用。灵液乃道境高手吞吐天地灵气积蓄下来之宝贝，虽远远不如天禄，可武学宗师若能服用，就会增加修成道境之机会，比如娄拜月和其他皇子，那更了不得，从出生下来就基本上不食人间烟火，以灵液和其他宝贝为食，体内血肉越来越精纯，修都一日千里。十九殿下激活巨灵神血脉，力大无穷，这枪分量对于他来说还轻了些，但也聊胜于无，等下可能有场硬仗，你退下去吧。娄拜月挥挥手，郡主要不要穿上皇上赐的寒齿甲离火剑？枪奴忙躬身询问。不用，如果是千军万马厮杀，那此甲可多杀敌人，冲破大军阵势，但此时是要和高手对阵，穿此甲就无法提升自己修为，等下来的那人你们插手不上，但也要布置好防御，免得别的高手闯上来。娄拜月似知道情报。是。枪奴退下到船舱之中，严阵以待。等下会来什么高手？古尘沙问。道境高手，若不是道境，又如何能让我这么重视？娄拜月似笑非笑，道境强者却不是你所能抗衡的，为了安全，你还是下去船舱避一避的好。我又不是没和道境交过手。古尘沙故意说着，他也没说假话，有些时候透露出来蛛丝马迹，反而叫娄拜月猜不透自己。嗯，娄拜月果然眼神看过来，似要把他看穿。嗷嗷嗷，长啸从远处山上传来，震得群山摇晃，相互回应，万物恐慌。古尘沙极目远眺，看见长啸源头处有个黑影猛从山崖上跳下，在悬崖峭壁之间腾挪，哪怕猿猴都有所不及。几个呼吸之后，那黑影已从悬崖跃到江面，却并不下沉，而是踩踏在碧波之上，踏浪而来。踏浪，古尘沙看见此能力就知来者不善，这种踏浪之能他都没有。修行道境之后，常年吸收天地灵气，变得轻盈如燕，超乎常人，而且劲力巨大，运劲巧妙，虽不能凭空飞行，但站立在波浪上却也不是不可能。这人在波浪上奔跑，几乎是猎豹的数倍，转眼间就冲到大舰旁边，陡然发力向上飞跃，半路踩踏在船身上，又是借力已站在甲板周围铁栏杆之上。此人身穿黑色大衣，如蝙蝠横空，面容却不似蛮族，鼻梁高挺，双眼如星，修眉似剑，脸庞极其英俊，只不过身上有浓郁邪气，古尘沙精神能感应到有冤魂缠绕，怨念聚集，此人的身上有不少人命，而且是冤命。如果是个人心存正义，虽斩杀邪魔过多，杀意浓郁，那身上不是怨念，而是锋芒，那种雷霆般的震撼，所谓是怒目金刚，就是如此。黑煞蝙蝠，当年黑煞较为朝廷所灭，你居然逃走，投靠蛮族。娄拜月背负双手，邪魔就是邪魔，毫无人性，今天来这里袭击是接到了邪神神谕。大勇朝廷真是气数旺。黑煞蝙蝠气息冰冷，不过蛮族诸多邪神最近也蠢蠢欲动，冥冥之中屡屡颁布神谕，只要斩杀大永朝的官员将领，甚至普通人都会有巨大利益。你们永朝撑不过去的，因为你们已经无神可庇护。天福大帝愚蠢，居然得罪了所有诸神，他以为凭借自己一人之力就可以对抗正邪诸神吗？哪怕上古天子全部加起来，这件事情也做不到。废话特太多了。娄拜月气息飞扬，不停攀升，就要发动雷霆一击。我投靠蛮族邪神，杀死你献祭，可得冥冥之中巨大神力素魂助体，而你杀死蛮族不会有任何所得。没有利益驱使，你们所有的永朝高手会投靠邪神还是跟着朝廷？那些武道宗师会放过这次千载难逢的机会？这次你们必败。黑煞蝙蝠言语冲击过来，居然有理有据。第32章击退魔头。古尘沙心中大震，黑煞蝙蝠此话不错，蛮族诸多邪神颁布神谕，凡杀死大永平民官员者去神庙献祭，就可得到邪神馈赠，此招毒辣，绝对会有许多武林人士甚至地方豪门都暗中叛变。有多少江湖高手卡在宗师境界不能前进，一辈子无望，而现在有了机会，谁不想百尺竿头更进一步？背叛朝廷又算什么？以前邪神非常吝啬，哪怕你对他献祭，也很少有几乎得到馈赠，而现在似乎察觉了危机，就让出很大利润，凡献祭者都可获得赏赐，这样不但蛮族实力大增，更可弄得大永朝人心惶惶，生怕邻居那天就抓住你去献祭。更关键是大永朝廷这些年以礼法治国，严禁祭祀诸神，哪怕是上古流传下来的正神都只能装模作样用香烛用礼仪，不能杀生以灵魂血祭，
导致冥冥中许多正神都和世间断绝了联系。这也是大永朝的治国之道，怕神权影响皇权。历朝历代信仰大过皇权，朝廷的命令很多教派都不会听从，只要教派忠神颁布下神谕，那些教徒立刻杀官造反，可历朝统治者却拿他们无可奈何，甚至只有安抚，给他们平民没有的特权，这样反而就越发造成皇权和神权的对立。天福此朝大开杀戒，剿灭了上百个不尊皇权的神庙教派，哪怕正神邪神一律封禁，这样虽然皇权大一统超越上古天子的凝聚力，但也遭到了诸神的唾弃。现在百姓民智渐开，不受诸神蛊惑，安居乐业，我绝不允许任何人哪怕是神破坏天下人平静之生活。古尘沙心中涌起股大义，他得到了祭天符诏，怎么都要做些替天行道之事。杀！他手中罗文刚长枪向前突刺，隐约有火光闪烁，是钢铁和空气摩擦产生的炽烈，可见他这悍然出手有多猛烈。即把所有精神气势、日月炼、日月变的精华都聚集在此枪中。黑煞蝙蝠修为极高，邪道强者也不知是道境几遍，若让他占据优势，自己难逃被抓住献祭给邪神的命运。同时此人为了得到邪神馈赠，大杀百姓官员去献祭给邪神，此种行为天理不容，若不杀死，将来不知多少无辜之人会死在他手上，道境强者要杀人，那真是来无影去无踪，破坏力惊人。枪杀那次道，枪头如梨花开放，寒星点点，笼罩黑煞蝙蝠四面八方，让他退无可退。此招乃巨灵神功中枪术，叫击星式，巨灵神手持神枪，站立虚空，对星辰连刺，可把天空星星都击破。现朝皇室巨灵神血脉。黑煞蝙蝠看见此枪来势如此凶悍，煞气顿时从周身冒出，凶狠之枪绝非人类，拿你献祭，那邪神会很高兴，我起码能够更进一步。他说话之间，手指轻轻点出去，这指看似缓慢，其实快如闪电。当，指尖正中枪尖，漫天枪影收敛，古尘沙的长枪被震得弯曲，好像一张弓，同时他连连后退，五脏六腑都被震得差点翻转过来。黑煞蝙蝠指尖传过来的那股大力远超他想象。小心，他已是道境二变，九牛二虎。楼拜月也出手，身形飘闪，流光飞渡，攻杀过去。道境二变力量如此之大吗？我根本无法抗衡。古尘沙一招就识出对方厉害，境界上的压制不可逾越。他和道境一变的龙与云交手多次，对方虽胜过自己，却也不是那么无法战胜。如果再苦修三五年，多增加些生死搏杀的经验，越级战胜道境强者也不是不可能。毕竟他修炼的乃是当时第一绝学天子封神术。道境二变，九牛二虎，意思是力大无穷，体能突破极限，再非常人，那真的是拥有九头牛和两头猛虎加起来的力量，甚至还要超过。古尘沙算起来自己是四牛之力，算是宗师中最顶尖人物，如果长时间服用天禄，那恐怕会增加到五牛，但这也就是真正极限，接下来再要提升力量只有突破道境。他还是因为根基太差，从出生到14岁过的都是普通人生活，现在想要短时间弥补缺陷就不是那么容易。他这退下，楼拜月就和黑煞蝙蝠交手在一起。黑煞蝙蝠是黑煞教教主，在十多年前就威名显赫，麾下黑煞教甚是庞大，作奸犯科，被朝廷剿灭之后就投靠蛮族，这些都在资料中有记载。此人看似不足30岁，实际已有80多岁，乃用邪恶之术驻颜。况且修炼成道境之后，天地灵气洗刷自身，比普通人要衰老的慢，寿命也要长出五六十年。哪怕道境一变的强者活到百岁，也就和40岁的人差不多。九牛二虎之力果然强悍无边。古尘沙看见黑煞蝙蝠出手，哪怕轻飘飘出掌，十步之内空气都连珠炮似的炸响，身法旋转之间，空气更是成为大漩涡，比他的搬山翻江倒海不知强大多少倍。这就是力量和速度迅猛到了匪夷所思程度之后产生的后天罡气。当然道境六变炼气成罡却是先天罡气，那是吸收天地灵气聚集在百窍之中，遇到敌人陡然发出，此气威力刚烈时削铁如泥，开山劈石，柔软时能托起身躯凭空滑翔，还可给人治疗疾病，化气为真，针灸穴道，打通别人经脉，灌顶提升。先天罡气的威力却就不知比后天罡气大多少倍，玄妙多少倍。后天罡气只不过凭借速度力量搅动空气而已，古尘沙的巨灵神掌搬山翻江倒海威力也就是在三步之内搅动空气，打出气流涡旋和音爆，而黑煞蝙蝠的掌法扩散到十步，足足是他的三倍，如果没有楼拜月撑着，他恐怕三招两式就要被打死。楼拜月突出三掌，这三掌阴柔连环，如莲如雾，如梦幻泡影，如露如电，但如烈景，在空中拉出条白色气浪，就这一下攻破黑煞蝙蝠气场。居然是素阴神掌。黑煞蝙蝠双手翻开，漆黑沉沉，
变得有蒲扇大小，那么就看看我的黑煞魔掌。两人手掌先是一撞，火杀大剑钢铁甲板上出现脚印，居然不分胜负。楼半月才道尽一变的力量，就可和黑煞蝙蝠二变力量抗衡。刷刷刷，黑煞蝙蝠跳跃而起，如大蝙蝠横空踢出三脚。楼半月身躯如雾，化掌为拳，把三脚全部拦截下来。你居然能抵挡下来我的鬼神穿心腿！黑煞蝙蝠声音尖锐，你到底服用了什么宝贝，能抵挡九牛二虎之力？你若是再进一步修成道境第三变铜皮铁骨，那么来杀我恐怕胜算会有五六成，现在太急了。楼半月冷笑，不过想你要修成三变恐怕还需要20年苦修，就算你的第二变也恐怕是刚刚练就，道境每多一变都是难于登天，若不是最近邪神被皇上逼迫降下神谕让你斩杀了我大永朝许多百姓献祭，你根本突破不了第二变。今天我就要让你伏法。该死，古尘沙精通献祭，被楼半月这一提醒便知道黑煞蝙蝠是最近突破的第二变，是杀了无数大勇百姓给邪神献祭才获得的。他手臂猛抖，那罗文刚长枪恢复笔直，弹性极好。机星破空灭魔，巨灵神枪中的三招连环被催动，然后三招合一，三招连环威力更大，这却就不是宗师体能可以打出的，这是禁忌武功，以损耗身体为代价。古尘沙催动的时候只觉全身剧痛，经脉骨骼都要断裂，而且胸闷气短，但他早有准备，深深呼吸，催动日月炼心法，小腹上的十多片日月龙鳞陡然消失，化为热量顿时流转全身，所有剧痛和不适全部消失。三招合一，枪势比刚才凌厉了足足一倍，那枪身上火光闪烁，四条火蛇，钢铁燃烧的铁腥味弥漫全场。黑煞蝙蝠正和楼半月激斗，万万没料到古尘沙突然出手打出这么凶猛一击。轰隆，长枪刺入他的气场中，破去层层气旋，杀到他胸口。黑煞蝙蝠长啸连连，左手成爪，右手如钩，推击所拿，在眨眼之间打出13层劲力，那长枪的枪头在他手上居然粉碎。但这时楼半月切了进来，他似在念咒，掌劲稍微抖动，居然有18层劲，狠狠印向了黑煞蝙蝠的心窝。黑煞蝙蝠身躯再次跳跃，双臂包裹，构成怀抱姿势，双目血红，如头吸血蝙蝠，黑煞天下。他全身都变得漆黑，不知运用了什么诡异武功，化解了楼半月足足17层劲力。但最后那层劲力却终究无法化解，被一击而中。噗，他鲜血狂喷，再次长啸，落入江中也不沉默，踏浪飞奔，转眼就消失。该死，让他跑了。古尘沙奔到船头，却没有踏浪之能，无法追击。黑煞蝙蝠成名数十年，凶威赫赫，朝廷都对他很是头痛，躲入蛮族10年，更苦练武功，在蛮族中都是万户。楼半月颇为惊奇地看着他，今天能击退他也算了不起成就，想杀他难上加难。倒是你刚才这一枪乃是把巨灵神枪中的机星破空灭魔三式合一，属于禁忌之术，要扭曲经脉，激发潜能，鼓荡血脉，亢奋精神。哪怕再强的宗师施展过后都会经脉断裂，甚至心脏承受不了负荷，几天后死亡，天生神力的宗师也会因为体能元气潜能消耗太大，卧床不起，修为退步，再无能力进军道境。你施展过后全像没事似的。难道这就是巨灵神血脉的神妙之处？第33章，巨石猴。古尘沙当然不会告诉楼半月日月龙鳞的秘密。他修炼日月炼，日月变良久，渐渐就琢磨出许多道理。那日月龙鳞是极其高级的能量储存，不但可以让自己不吃东西，还能释放出来，使自己在瞬间爆发出超越极限的攻击。在自己中毒之后，可以瓦解中和毒素，更能去病延年。不过在刚才那一击中，差不多1/3日月龙鳞瞬间融化，化为力量消耗掉了。好在以后服用天露可以积攒起来，倒不是难事。看来日月龙鳞越多越好，而且我若是把日月变炼到高深境界，就可让日月龙鳞隐藏在皮肤之下，外表看不出来端倪，那样更好。但这起码也要3-5年苦功。古尘沙心想，他修炼天子封神术，算是没有师承，都要独自摸索，就行走的颇为艰难。好在史书中对于这种奇功也有一鳞半爪的记载，他靠着这些记载和思索，武学修养就逐渐成熟起来。你不愿说就算了。看见他沉默，楼半月也没兴趣再问，今天倒对你刮目相看，我看诸多皇子中你将来必会脱颖而出。侥幸而已。古尘沙皱眉，刚才如黑煞蝙蝠所说，蛮族诸多邪神居然颁布此种神谕，那县州局势可能就会糜烂，一发不可收拾，若坏了开春征战大计，你我都难辞其咎，朝野上下攻击，父皇也要惩戒我等。你说的不错，这趟办差绝不乐观。楼半月沉思，但邪神的一举一动皇上绝对知道，既然皇上定了开春离庭扫学的计划，
那就有绝对把握。若是任务不重要，烟会交给我。这是皇上给你我二人的锻炼。这也有道理。古尘沙突然想到个问题，眼下镇守县周边关的是老三古范沙，我打了府邸中的管家，就是他的人，老三会不会对我下黑手？你现在怕了？楼拜月道，老三睚眦必报，修为远在我之上，我看你只要到县州，就会给你个下马威，让你灰头土脸，再也没脸完成皇上的任务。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我也不是怕事之人。古尘沙当然知道三皇子古范沙不好惹，诸多皇子中武功最高的应该是七皇子排第一，无人可撼动，其次大皇子、二皇子、三皇子并列，都不分伯仲。四皇子较为神秘，虽修炼成道境，但不显露实力，与世无争，性格恬淡，和任何人都交情不深，也不得罪任何人。发药因传书汇报给京城，说黑煞蝙蝠出现，让辟邪侯出动铁血卫中的供奉缉拿此邪魔。楼拜月下令。是。还有联络县州我们楼家的商行暗庄，我来布置任务。是。楼拜月一条条命令布置下去，滴水不漏，楼家经营多年，庞大势力运转起来，古尘沙只能羡慕。我去休息会儿，刚刚和黑煞蝙蝠交手被他震得气血不稳。古尘沙沉默一阵，告辞而去。楼拜月点头，也没说多话。到船上小房间，古尘沙躺下去，用被子把全身蒙住，沉沉睡去。实际上被窝中的他已经消失不见，整个人进入祭坛空间中，手握干尸草，点燃之后和那几团蛮族血液精华混合，以血为油开始祭祀。苍天在上，陈古尘沙斩杀恶蛮，维护天地清明正义秩序，先以恶蛮血魂祭祀上苍，望天道垂怜，赐下天禄，去除凶秽。随着他的意念回荡着，突然那蛮族的血和魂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半滴晶莹露水，璀璨轻盈，悬浮半空。才半滴天禄，看来这些蛮族不够强大，还不如在南山狩猎的那些大将。古尘沙干脆就把这半滴天禄吞服下去，只觉比楼拜月所得的还要精纯。楼拜月所得天禄，那是远古天子祭祀所得，经过了上万年，药效有所挥发。大约过了数十个呼吸，古尘沙回到被窝中，似乎做了场梦，但天禄的药力还在体内流转。把天禄全部服下去，以日月炼和日月变的修行之法，把这些药力全部转化为日月龙鳞，把要害部位护住。当下他把楼拜月交换所得的两滴天禄也服用下去，就在被窝里冥想运转气血，体内气血澎湃，药力催动之下渐渐融入血液中，血液又化为日月龙鳞，护住了小腹、胸口、裆部、背后、太阳穴。太阳穴被鬓角毛遮盖住，日月龙鳞隐藏其中，倒是不容易被发现。这轮修行足足过了一晚，第二天天色大亮，红日当空，古尘沙从入定中醒来，只觉神清气爽，呼吸吐纳，可出口浑浊的浓痰吐入江中，浑身上下再无污秽。这口浑浊浓痰是呼吸空气中的污秽，经过血液运转全部吐出，纳入清气。如果是道境，那呼吸的不是普通空气，而是天地灵气，却就没有浓痰污秽了。他跃上甲板，拳脚展开，劲风呼啸，感觉气浪范围扩大了些，有三步半。也就是在三步半之内，刀剑刺入都要被震开。眼前水面渐渐开阔，群山也远去，两边又出现零零散散的村落城镇，江面上水流变缓，更有许多船只来来往往，比昨晚繁华许多。这火沙大剑真是快速，昨晚数个时辰的航行，早上过了两千里长峡，到达石州中心繁华之地。古尘沙收了拳脚，平静气息，观察岸边风土人情。你的武功比昨晚又有精进。楼拜月声音又传来，过了十周，接下来就进入县州地界，以往汉路需走几月，有了运河后天也就到达，你得做好准备。我已接到情报，县州果然开始糜烂，多地出现民变，甚至有了杀官造反的现象，你我得速去平定。本来我准备要在十州省城停留半日，拜访巨石侯世家，现在也不能了。巨石侯世家。古尘沙这才想起，在整个边关对抗蛮族最有权势的不是三皇子古范沙，而是巨石侯。巨石侯乃天福大帝真正心腹，镇守边关多年，甚至在大帝当年流落民间还是皇子时就结拜为兄弟，征战天下。天福大帝开十州群山，以山石搬运到边关修建巨石长城，就是巨石侯来主持的。传闻巨石侯的爹是山中一块巨石，他母亲是少女，上山游玩，在一块巨石旁边歇息，醒来后就怀上了巨石侯。真因如此，巨石侯小时被认为妖怪，为家族所不容，却被一人看中，传授神功，修炼有成，结交了天福大帝，辅助大帝登基，更为大帝率领大军抵抗蛮族多年，振兴家业，建立了千秋之功绩。朝野上下，哪怕是楼冲霄都要敬巨石侯三分。巨石侯武功深不可测，
不知道击杀了多少蛮族和妖人邪教高手，蛮族诸多邪神多次降临下神域要杀死此人，但都无济于事，可谓是朝廷中流砥柱。对了，有巨石猴坐镇，为什么会出现糜烂之事？古尘沙问道。难道是老三掣肘政务，两派争权夺利？我记得老三七年前才到边关任职主帅，就是为了掌握军权。你倒懂政治。楼拜月神色极其严峻，老三此人野心很大，七年前到边关就开始布局，招揽高手，夺取军权，派门人心腹渗透边关诸州，和巨石猴夺权。巨石猴看在皇上的面子上，不和老三计较，处处退让，于是就造成了边关政局有所不稳。父皇对这些应该明察秋毫才是。为什么放人？古尘沙疑惑不解，这是国家大事。皇上四和范家有约定。楼拜月叹息，范家实力不容小视，继承了上古佛陀的道统，有剑可以施杀神器的宝贝，皇上必要用到这张弓，才可对蛮族邪神造成重创。我知道，那宝贝是一张弓，两支箭。弓的名字叫解脱，两支箭一只叫长，一只叫无常。所谓是若想要得解脱，必须明白长与无常之道理。古尘沙回忆起史书，一个人，一张弓，两支箭，正好组成佛字。也就是说，谁得到了那解脱弓和长与无常剑，就和佛一样。看来你这些年苦读典籍，韬光养晦，积蓄不少知识。楼拜月拍手，这么说来倒能助我一臂之力。现在我对你明说了，我要替皇上办好这趟差事，你也不能关键时掉链子。今天把话说开，以往我你对你却有敌意，但这次灭蛮关系天下苍生安危，你我必须要精诚合作，等事成之后，我必会保你和诸多皇子抗衡。放心，天下百姓和我个人利益孰轻孰重我知道。古尘沙语气很凝重，蛮族凶残，邪神搅乱天道，若让其得势，天下苍生定会涂炭，我哪怕拼死也要办好差事，让大军顺利灭蛮。我倒没发现。楼拜月颇为诧异，你居然心怀天下，从你语气中感觉出不是虚假，这就比许多皇子有气度。那些皇子只知道争权夺利，扩充势力，甚至不惜搅乱天下，你保持此本心定有好处。既然如此，那我们就精诚合作。古尘沙也不想和楼拜月过多的勾心斗角，当下局势糜烂，当务之急安抚县州地方，斩杀邪魔，剿灭蛮族探子才是正路。第34章，三皇子火杀大剑继续前进。两日之后，行驶4000多里，终于穿越过十州，来到县州。县州之地曾经是一国，地域宽广，乃十州数十倍，土地平坦肥沃，气候适中，河流如网状交织，物产丰富，人民悍勇好斗。按照道理，县州可再次分为许多州，但因最初平定，杀人过多，强行分州，恐又激起变数，于是就遗留下来。运河到了县州，水流平缓起来，更加开阔，如湖泊汪洋，颇有一望无涯的味道。江面上更是百舸争流，来来往往的船只密密麻麻，导致火杀大舰行动也缓慢起来。那些船只有官船、商船、军船、民船，把物资从四面八方运送过来。大战将起，颇有商机，很多商行也都想来这里发财。在运河上还有许多军船维护秩序，那些军船都是铁甲飞轮，上面架设有铁炮、漆黑炮管，威胁着所有的不法之徒。不过所有军船看见火杀大舰都纷纷让路，同时在前面开道。火杀大舰上悬挂着龙旗，龙旗上有清命二字，代表着钦差出巡，任何人都要退避。突然前面一艘大舰迎面来，上面挂出王旗。那大舰听着旁边小船激射而来，到达火杀大舰旁边，小船上的人喊话，奉范亲王令前来迎接钦差大人，范亲王已备好宴席，请钦差大人赴宴，一同商量差事。楼拜月在船上端坐，听得清爽，让范亲王的船引导我们去会会当地那些官员，毕竟办差要靠他们，不知老三会给我个什么下马威。古尘沙脸上没有笑容，在盘算如何和古范沙周旋。老三具体修为我不知道，究竟到了何等境界？你肯定有情报。这个三皇子绝不好惹，自己为了整治府邸，得罪他的人必会给自己难堪。老三的修为大约是道境四变，吞金化石，内脏修炼的如熔炉。当然这是他表面的情报，此人深沉，肯定有隐瞒实力。按照我的估算，他可能到了五变，百窍俱灵，再冲击六变先天罡气，此才是本质变化。楼拜月语气慢条斯理，不过给我3-5年时间，我便可超越他。道境前面五变都是在修炼身体，只有到了第六变，炼气成罡，体内储存先天罡气，那就截然不同，举手投足可在百步之外撕裂敌人。此等境界，古尘沙却就万万不是对手。他也知晓自己实力和这个老三差别太大，得要凭脑子周旋才好。火杀大舰跟随范亲王的船靠岸，岸边码头上已经清理一空，地面上铺垫着猩红色地毯，两旁站满大大小小的官员。
钦差驾临，县州官员焉敢怠慢？恭迎钦差大人。看见古沉沙和楼拜月从船上下来，诸多官员跪了一地。起来吧。楼拜月说声之后，就不再理会这些官员，看着远远走过来的一群人。为首的一人身穿战甲，披着黄色大披风，头戴紫金冠，看起来只有20岁出头，但气度沉稳，隐约有光圈环绕，百邪不侵，正是三皇子古范沙。哈哈，老十九，拜月，想不到父皇居然派你们前来，我接到上书房旨意后就一直留心着，听说你们还半路上遇到了黑煞蝙蝠那余孽袭击。怎么，没事吧？古范沙走到眼前，声音颇为关切，如果是不懂行的人还以为兄弟和睦。但古沉沙却知道这老三笑里藏刀，最是阴险不过，和老师古震沙的性格迥然不同，更加可怕。多谢三哥关心，我没事。古沉沙应付着，暗暗观察异动。事情紧急，我也就不多说，既然父皇派你们来巡查地方，安抚百姓，那么眼下就有大事。我已设宴，咱们边吃边聊。古范沙脸色突的变得杀意沸腾，真是说变脸就变脸。我也是如此想法。楼拜月丝毫不在意，大踏步向前。古沉沙保持沉默，跟随在旁。他虽也是钦差大臣，但根基浅薄，当下就是站稳脚跟，见招拆招，不能主动惹事，凡事都让楼拜月顶在前面。岸边不远处就是做宫殿，高大宽敞，周围甲士密布，礼乐响起，场面倒也盛大。我若不是没有钦差大臣的身份，恐怕就是冷冷清清，老三里都不会理我。眼前这样隆重的场面，老三倒必须要做，否则被御史言官、民间报纸抨击说藐视钦差，对皇权不敬，却就对名声大有损伤。古沉沙入座，却是正席，高高在上，看着大殿下方众多官员面孔，却有些微晕。这是他第一次高坐庙堂之上，准备商谈国家大事。放眼望去，每个人都心怀鬼胎，各有打算，自己居是孤家寡人，无人可信。难道这就是皇帝的感觉？古沉沙只是稍微感慨就清醒过来，若无其事，看楼拜月轻车熟路，似经常发号司令，便知他经常出门办差，早就游刃有余。县州有24行省，每个省巡抚都聚集在这里，除此之外，还有每个省管军队的将军也都齐聚。现在各地都有运河沟通，船只昼夜之间可以行驶2-3千里，官员们在一州之地内开会倒很方便。诸位，我奉圣命而来，安抚地方，巡查县州，保证来年大军征战有稳固后方，朝廷开春就以举国之力灭杀蛮族，这是国策。楼拜月开始就不加言辞，十分凌厉，顿时场面气氛肃穆，那些官员都看着三皇子古范沙，企图让他来化解局面。拜月，办差似也不必如此之急，老十九也是父皇钦点来安抚县州的重要人物，听说他苏醒了巨灵神血脉，那县州信仰巨灵神的百姓还不对他奉若神明。三皇子轻笑起来，打断楼拜月的话。老十九，你有什么看法？我才疏学浅，从未办差，这次父皇让我前来不过是让我学习而已，哪里有什么见解？古沉沙连忙摆手，一切都听福月郡主的调遣，他才是主帅。他这么说是丝毫不顾皇子脸面，传出去肯定会落个无能之考语。这是诸多皇子都不愿做的，但他哪会顾忌这些，先把事情都让楼拜月去抗，自己才好站稳脚跟。三皇子古范沙眉头微皱，他本意是利用古沉沙第一次出来办差急于立功的心思，在楼拜月之间造成裂痕，这样两个钦差大臣意见不一，就很难对他在县州的经营造成破绽，却未料到古沉沙开口自贬，表示初为楼拜月马首是瞻的模样，就是要在诸多官员面前显现自己无能，这招以退为进，毫无破绽。也好，我们边吃边聊。三皇子古范沙拍拍手，身材婀娜，容貌美妙的侍女就端上来盘水果，并没有肉食，可这水果不凡，端进来就清香扑鼻，闻闻就会让人神清气爽。下面官员中的盘子里是3枚枣子，拇指大小，火红跳跃，似在燃烧。而楼拜月、古沉沙、古范沙的盘子中除了3枚枣子之外，还有枚青桃。这青桃似玉又似透明，里面可看到氤氲流转，紫气盘旋，几乎不用看就知绝非凡品。这是火枣和紫青仙桃。三皇子古范沙介绍着，来我攻破了蛮族一个部落，捣毁他们神庙，在神庙中有这些树，蛮族神庙那些长老精心培育，一是供奉神灵，二是培养高手。火枣内含火属性灵气，常人服用都可以凝炼筋骨，内脏一枚可抵10年苦修。至于紫青仙桃，那就更了不得，其中紫青二气有不可思议妙用，道境强者都趋之若鹜。古沉沙也不客气，拿起桃子就啃。多谢三哥，那我就先享口福了。紫青仙桃他读过书里有记载，乃蛮荒特产，非常罕见，常常被蛮人奉为神树。那树天然就是紫青二色，居然可和道境高手一样自动吸收天地灵气，人在树下修行可获得树木灵气滋润，速度往往是常人的数倍。
蛮族许多高手都是在紫青神树下悟道，那紫青仙桃则是神树上结的果实，30年一开花，30年结果，30年才成熟。也就是说，一枚桃子需要百年时间。蛮族都会在有紫青神树的地方修建神庙，用神庙把神树圈养起来，不准外人接近。仙桃下肚，气流盘旋，似龙蛇般穿梭在经脉中。古尘沙用意念内视，发现清气紫气阴阳协调，淬炼血肉。这等好东西，老三不是这种场合，也不会轻易拿出来，却便宜我了。吃完仙桃，他再吃枚火枣，却也是入口就化，暖洋洋的气息不停在七窍中进进出出。那些官员也都不肯放过机会，把火枣吃了，有的吃掉一枚，把剩下的两枚藏在兜里，准备带回家。火枣也不是凡品，除了三皇子古范沙财大气粗拿得出来，其他官员想吃也颇为困难。这东西可是有钱也买不到，大家族获得之后都不会卖，而是拿来自己服用或是培养弟子。好了，现在大家吃饱喝足，也该办正事。楼拜月看见差不多了，发出命令，顿时殿堂中鸦雀无声，官员们都心中骤然紧张。罢南省巡抚，你给我出来。楼拜月指着下面的官员，上月三日，黑煞教在罢南省之桃县、安县、察县三处地方蛊惑刁民作乱，蛮族细作煽风点火，使得三县糜烂，已成邪教祭坛，成千上万百姓在这一月之间被杀被献祭。你身为巡抚，为什么不派大军剿灭？下官早有准备，已派大军围住三县路口，防止邪教扩散。这霸南巡抚四不紧张，站着回答，但邪教之中高手众多，下官一时之间无法剿灭。为什么邪教作乱之事不上报？是不是怕朝廷知道把你革职？楼拜月声音越来越严厉，下官绝无此意。霸南巡抚语气也不服软，下官是顾全大局，怕邪教作乱消息传递出去，京城恐慌，那对朝廷威望不利，这是维护稳定。一派胡言。楼拜月大怒，霸南巡抚，你玩忽职守，致使三县数十万百姓被邪教荼毒，你可知每拖延一天，那些百姓就会被邪教当作鸡鸭一样宰杀，这种惨绝人寰之事你居然轻描淡写。来人，给我把他拿下。且慢。三皇子古范沙阴沉沉的喝止，顿时大殿之中剑拔弩张。第35章如朕亲临。古尘沙算是看出来了，这霸南巡抚是古范沙的人，犯下大错却不肯认罪，还顶撞楼拜月，这是两方博弈，如楼拜月拿不下此人，威信全无。怎么，老三你要保这人？楼拜月连三殿下都懒得喊了，他从小读皇室宗学，和诸多皇子也都老大老二的叫。拜月，此人还是有用的，再说他也是一省巡抚，哪怕钦差也要先上奏，等父皇旨意发落他，眼下我大军征集粮草还要用得着他，若是耽误了军务，你和老师九都担待不起。三皇子古范沙面无表情，却摆明态度要保住此人。那霸南巡抚也丝毫不怕，语气大声，下官还有军务在身，如果钦差大臣没有什么事情，下官立刻告退回去，调兵遣将，召集高手，剿灭三县邪教。说罢他转身就要离去。楼拜月只是冷笑，从怀里掏出一枚令牌，顿时金芒闪耀，上面浮现出四个字，如朕亲临。父皇。三皇子古范沙几乎不敢相信，但他立刻离座，对令牌跪下。古尘沙也是大吃一惊，也离座拜倒在地，所有官员也都跪下，刚才那颇为强硬的霸南巡抚瘫软在地，吓得魂不附体。老三，皇上命我全权处理任何事务，现在的命令就是旨意，你莫非敢抗旨不成？楼拜月问。儿臣不敢。三皇子古范沙知道这块令牌就等于是天福大帝在场，任凭他武功再强，权势再大，也不敢造次，只能俯首听命。霸南巡抚，你这般桀骜又犯下大错，我本欲把你就地正法，但三殿下替你求情，我也就免你一死，让你戴罪立功。现在你听好了，你本人连同你麾下兵马全部听从十九殿下陈国公调遣，限定你月内剿灭邪教。楼拜月话锋一转，居然饶过了霸南巡抚，顺便牵扯上古尘沙，这等动作简直如高手出招，声东击西，漂浮不定，给人高深莫测之感。楼拜月还是拖我下水，不让我置身事外看戏。古尘沙暗叫厉害，却也不得不答应，此事个立功机会不说，可以灭杀邪教蛮族，修炼武功也是好事。是是是，霸南巡抚有种劫后余生之感，下官遵旨。此时楼拜月取出令牌，他的话就等于是圣旨，真正是如朕亲临，若是月内无法剿灭邪教，我定斩你。说罢楼拜月这才收了令牌。这时候三皇子古范沙、古尘沙等官员才起来，本王还有军务在身，若钦差还有事就请吩咐，若没有事情本王就先告辞。三皇子古范沙闹了个灰头土脸，就不好意思再待下去，
本来他想给楼拜月阁下马威，但却被人打个措手不及，万万没想到天福大帝居然把如朕亲临的令牌都给了对方。有此令牌，他也只能被压制，不敢不听令。范清王子请去，我这里要留下几个官，商量剿灭县州邪教民变之事，也要在月内全部完成，保证大军征蛮时有稳固后方。楼拜月当下点了七八个巡抚的名，这些巡抚都服服帖帖，不敢再当刺头。老十九，这次就看你建功立业了，若能在月内剿灭邪教，我定会在折子里给你记头功。楼拜月转头看古尘沙，邪教残害黎民，哪怕没有任何功劳，我都责无旁贷。古尘沙拱手，事不宜迟，我这就出发，每耽搁一句话，恐怕就会有百姓死在邪教手里。你有此想法，那是百姓之福。楼拜月，我就把皇上赐我的寒吃甲离火剑见你，有此剑和甲，你哪怕遇到黑煞蝙蝠都可自保。不用，若是靠宝贝护身，却无法真正磨练自己武学，只有生死之间才可突破道境。古尘沙拒绝了。楼拜月这下对古尘沙有些刮目相看，既然如此，那就等你好消息。十九爷，我来对你说三县现在情况。霸南省巡抚连忙走上来，诚惶诚恐，立刻赶往霸南省。古尘沙手一挥，用了七八个时辰便从水路到了霸南省省城。这省城也用巨石混合钢铁铸造，高达十多丈，在城墙上布置了铁炮弩车，防守森严。城中百姓来来往往，都如临大敌，没点欢乐气息，人人都处于担惊受怕之中。只是这种防御可以抵挡大军，但无法防备高手潜入刺杀。比如黑煞蝙蝠这种来去无踪，不是同样道境强者很难抵御。总督府邸中，霸南省巡抚在诉苦，十九爷，我也为难，那三省邪教高手如云，我根本奈何不得，现在勉强用大军封锁，使得邪教无法流入省城，就已经捉襟见肘，我麾下高手没几个，对方可是有道境强者，我现在还要防备被邪教刺杀，夜不能寐。十九爷晚上也小心些，局势已经糜烂至此了吗？古尘沙看着桌子上地图沙盘，还有各种大军兵力分布，除此之外还有三线邪教资料，越看越是头痛，根本很难剿灭。不但如此，如果邪教发动袭击，暗杀大军将领，蛊惑人心，瞬息之间就会数线失守，更多的百姓被杀，而邪教力量越来越大，最后波及省府，省府沦陷，那他这个皇子恐怕再无立足之地，被朝中人一攻击，下大狱都不稀奇。他要么不接这个差事，那可置身事外，接了这个差事没办好，弄得更加不可收拾，必定会死无葬身之地。霸南巡抚跪下，十九爷，救我一命，这次若差事办不好，我必死无疑，况且若整个省城沦陷，十九爷你也难辞其咎啊。废话少说，你现在手下有多少高手？古尘沙开始清点。我就两个宗师，十多个武学宗师，三十多名武士。霸南巡抚道，那两个武学宗师还是我花重金聘请而来，只是用来保护我安全而已，绝对不会参与和邪教的厮杀。至于我自己，也是武道宗师，能搏杀一二。武学宗师到哪里都可以投靠豪门，没必要抱巡抚大腿，巡抚不过是官员，干不了三五年就走人，哪里能和豪门贵族相比。至于道境高手，自己可吸收天地灵气，对于物质需求大大降低，荒山野岭也可修炼，逍遥自在，又哪里会去投靠豪门贵族，除非是怀着某种目的。况且道境高手哪怕投靠皇帝，获得的地位都不止一州总督，怎么可能投靠小小巡抚？但一省之中有这些高手却也还算可以，在平时足可镇压任何民变，但现在牵扯到了邪教，蛮族却就远远不够。为什么事情发生范亲王不亲自动手剿灭？古尘沙声音严厉，王爷他开始是带兵出门讨伐蛮族神庙，无暇顾及此事，等他回来局势已经糜烂，还牵扯到邪神，为怕损兵折将，所以就按兵不动，只是严防死守而已，等开春大军进来，皇上亲征，那任何妖魔鬼怪都一扫而空。霸南巡抚喃喃道，这么说连老三都没把握？古尘沙从霸南巡抚口中听出事情严重性。什么叫为怕损兵折将？就是没把握而已。古范沙麾下高手如云，自己更是道境四变以上甚至五变的绝世强者，背后更有庞大世家范家支持，都不敢轻举妄动，那自己还有什么机会？看来这三县邪教作乱，高手不止黑煞蝙蝠一人，还有更强者隐藏在其中。古尘沙觉得有种被楼拜月坑的感觉，沉甸甸压力涌上来，却并未使他丧失信心，反而充满斗志。他吩咐着，既然如此，你的所作所为也不为过，首先一定要防备省城周边不起动乱，我细细想想，同时也召集高手前来。召集高手？霸南巡抚一愣，他也多少有情报，知晓这个十九皇子一穷二白，没母族，没势力，哪来的高手可以召集？但转眼一想，皇子们个个都深不可测，
十九皇子开始装疯卖傻，这半年突然崛起，焉不是在十年不鸣，一鸣惊人。能做到一省巡抚，他眼光武功都不低，在大堂上对抗楼拜月也是给范亲王做事，无可厚非。退下吧。古尘沙挥挥手。那殿下的安全？霸南巡抚赶紧道。你麾下只有宗师，遇到邪教来刺杀有什么用？白白送死。不需要任何防备，刺客来就是了。我正要磨练武道，在半路上我还遇到黑煞蝙蝠前来刺杀，却也把他击退。古尘沙冷哼声，退下。是。霸南巡抚不敢多说，默默退了出去。他回到自己的书房，几个人进来跪下，巡抚大人有何吩咐？把十九殿下的事情飞鹰传书给三殿下，下步动作就看三殿下如何安排了。霸南巡抚眼神担忧，三县已成邪教祭坛，十九殿下如果莽撞，恐怕就会出大问题，到时我也要难免成为弃子，此事要详细谋划才好。古尘沙端坐在书房内，四周无人，果然防卫都撤走了。龙雨云怎么还不来？按照道理他这时也应该知道消息。他在细细思考，突然耳朵动弹，鼻子里传来阵香气，室内已多个人，正是龙雨云。你这次糟糕了。龙雨云出现的第一句话就很不妙。你可知道这次三县邪教中有什么大人物？有尊蛮族神使，已是道经六变，炼气成钢，修成先天罡气。他是住持修建邪教祭坛，企图以此为根基，把整个霸南省都邪化。你现在速走，还可逃得性命，否则不出十天，这省城也要沦陷。第36章，龙骨剑，我不走。古尘沙面若磐石，此时我临阵脱逃算什么？丢了朝廷的脸和皇上的脸就是死罪，夺爵囚禁那是小事，赐死都不是不可能。还有遇到危险就逃之夭夭，又怎么可能晋升道境？你这不是在磨练自己，是自寻死路。先不说那蛮族神使，就算是黑煞蝙蝠、百毒道人、阴阳秀士、血魂教主，这些邪魔外道个个都是赫赫威名五六十年的老怪，道境强者随便来一个我都奈何不得。龙雨云语气紧张，这些邪魔扎堆是为了报朝廷灭派之仇，顺便乘此机会向邪神索取赏赐，这是千载难逢机会，诸多邪神被天福大帝逼迫吐出自己利益，要削弱天福大帝的天子之气。如果天下大乱，天福大帝的权柄削弱，对他本身实力也有损害。我是不会走的，这些邪魔残害百姓，绝不允许他们扩散，哪怕战死以身殉国也在所不惜。古尘沙长长吁了口气，自从天福此朝，这十四年天下黎民是刚刚过上好日子，我不允许任何人破坏。你下定决心了？龙雨云知道劝阻无益。当然。古尘沙站立起来，身躯高大，意志坚韧，亦没半点犹豫，胸中正气激荡，九死而无悔。就在这时，突然强烈危机涌上心头，一条黑影诡异出现在墙头，轻轻落下，已到院中，然后伸出手掌，窗户成为尘埃，黑影窜进来，五指张开，顿时就有摄魂夺魄之感，对古尘沙和龙雨云下手。刺杀黑煞蝙蝠。古尘沙感觉到熟悉气息，来者不是老魔头黑煞蝙蝠又是谁？嘿嘿嘿嘿，居然还有个道境高手，可惜是一变，一起擒拿了献祭，邪神定会非常高兴，赏赐下来哦更多的神力。黑煞蝙蝠发出细微阴沉之声，尤其是你天福大帝的儿子，抓住你献祭却比道境高手丰厚，邪神凭借你的血脉和灵魂就知道天福大帝的许多秘密，所以你就死吧。他的声音没有发出来，而是中邪法，摄魂之音，武道气势攻击，使得人大脑发晕。青龙闹海。龙雨云双手分开，做龙形，做海潮形，打出绝学青龙闹海，抢先抵挡住黑煞蝙蝠，免得伤害到古尘沙。找死。黑煞蝙蝠毕竟是二变强者，力量巨大，掌力拍出九牛二虎，空气噼里啪啦作响，十步之内空气震荡都能震断刀剑。砰。龙雨云被一掌击退，气血翻涌，眼冒金星，五脏六腑都微微受损。而黑煞蝙蝠虽被阻止了下，但余威不衰，还是扑杀向古尘沙。日月之恋若如红炉，日月之变万物消融，就在这刹那，古尘沙身上似有火焰在燃烧，大量的日月龙鳞在这刹那化为了动能。他此时此刻不再掩盖自己真实功夫，也不是施展的巨灵神功，而是正宗天子封神术中日月恋日月变拳法。此拳施展消耗大量体能，但古尘沙吃掉的紫青仙桃、火藻、天露都转化为日月龙鳞，就是为了在关键时刻发出致命一击。他在运河船上和黑煞蝙蝠交手，就施展出来巨灵神枪中机星、破空、灭魔三式合一，化出禁忌武学，甚至乘着对方和楼拜月交手把黑煞蝙蝠击伤。现在黑煞蝙蝠再次前来肯定有所防备，可他万万没料到
古尘沙的杀手锏乃天子封神术，此功的威力真正催动，那却就是十倍巨灵神功之上。翁龙与云发出惊讶之色，在他眼里，古尘沙全身似乎照耀在日月之中，金芒万丈，连他都无法逼视。实际上古尘沙并没有发出刺目之光，本来他的武道气势是不可能对道境强者造成幻觉的，但天子封神术太强，天道总纲，越级挑战不是什么难事。嗖，古尘沙身躯扭曲到极限，变化多端，是日月便催动，闪过了黑煞蝙蝠攻击。然后他的双拳日月交替，循环不息，永恒刹那，时间定格，狠狠印向黑煞蝙蝠后背。不好，黑煞蝙蝠被恐惧笼罩，几乎看到死亡阴影飞舞而来。为什么？为什么他可以发出如此一击？这是什么功夫？他的心灵都被这击所震慑，这是邪魔对于天子封神术的天然畏惧。天子之道，代表现在是最强力量，代表的是文明和秩序。黑煞魔神，恶焰滔天，浮有六翼，出于暗夜。黑煞蝙蝠意念几乎疯狂，整个人以不属于人类的形体扭转过来，手掌晃动，四六枚翅膀，砰砰砰砰砰，连续轰击。房间中气浪翻滚，撕裂许多家具。龙与云手上突多出长剑，此剑无光，白骨沉沉，居然是骨头磨制成的剑。此剑在他手中如魔幻似，轻轻一抖，满天都是剑影，也刺入黑煞蝙蝠的掌影中。啊，黑煞蝙蝠发出凄厉长啸，龙骨剑，他身形穿窗而出，如大蝙蝠跃上墙头，快速离去。追，龙与云剑上出现斑斑血迹，黑煞蝙蝠被我龙骨剑击伤了全身经脉，多处大血，现在杀他是最好机会，若是杀掉他，哪怕丢了整个霸南省也是大功一件。噗，古尘沙喷出口鲜血，刚才绝地反击虽把黑煞蝙蝠牵制住，但他实力和对方相差太大，还是被击伤，若不是龙与云以龙骨剑刺激，恐他依旧不是黑煞蝙蝠对手。但他这点伤势不过内脏震荡而已，消化日月龙鳞很快就可修复。追，他当然不会放过黑煞蝙蝠，此魔必须要杀死，拿他献祭不知可得多少天禄，更为百姓除一大害。两人几乎不假思索，紧紧咬住黑煞蝙蝠朝外猛追。黑煞蝙蝠极其厉害，若不是龙骨剑，我们两人必要被他杀死。龙与云心有余悸，龙骨剑乃千年前大龙陨落沉入海底，日日被地火岩浆煎熬，又被海水深处寒冰精华所孕育，最终骸骨杂质全部炼化，剩下一节精华被龙剑岛创始人得到，在上铭刻阵法，以灵气养育，世世代代流传到现在。此剑威力极大，既有灵性，能随人意念催动，斩人数十里之外，龙剑岛之成名全凭此剑。古尘沙的脑海深处出现了读书中的介绍，龙骨剑乃真正法宝，龙与云手持此剑，杀伤力陡增数倍乃至于十倍，完全可以抗衡黑煞蝙蝠。龙剑岛果然底蕴丰富，比起黑煞蝙蝠这种破落户不知强多少倍。古尘沙边追击，心中边想，这龙与云很可能有其他隐藏手段。他再次肌肉蠕动，消化身上日月龙鳞，顿时伤势全部好转。日月变月式修炼精身，身躯就会衍生出无穷变化，恢复能力不亚于道境高手。道境高手是吸收天地灵气来修复自身的损伤，而日月变则是吞服天才地宝，把其中灵气再次精炼，转化为更高层次的日月龙鳞依附在身体上。三人风驰电掣，速度快似风云，转眼就出了霸南省省城。虽然省城防御严密，士兵众多，但却没有真正高手，道境人物要潜伏进出还是很容易。当然如果道境人物要直接攻城和大军作战，却也危险重重，很可能陷入包围，造成以多咬死象的局面。道境一变二变还是很脆弱，只有修到三变铜皮铁骨，那才可抵御大部分伤害。如果这次黑煞蝙蝠修到第三变，恐怕龙与云和古尘沙根本没有机会。黑煞蝙蝠本来就以速度见长，但他被龙骨剑刺伤，那龙骨剑里面有蕴含万年真龙和地火寒冰之气，稍微刺中，剑气就在体内盘旋郁结，使他如同在寒冰和烈火中煎熬，举步维艰。他本来想抓走古尘沙献祭给邪神，却未料到龙与云也在场，吃了大亏，现在就想急速离开，抓住百姓献祭治疗伤势。省城之外绕过大路就是山林，黑煞蝙蝠猛窜入其中。龙骨神威，去！龙与云突然割破手指，鲜血涂抹在剑上，那剑发出低沉龙吟，不停颤抖，嗖地飞了出去，直奔黑煞蝙蝠。飞剑，古尘沙第一次看见这东西，猛叹造物之奇。这算什么？我听说当年献朝公主，也就是你母亲下嫁给天福大帝，带了三件宝物：巨灵神剑、辟魔宝衣、断法仙剑。其中那断法仙剑的威力远在我龙骨剑之上。龙与云道，难道你一剑都没有到手？可恶！
古尘沙心中愤恨，巨灵神戒落入了大皇子手中，那辟魔宝衣落入皇后娘娘手中，断法仙剑则是在七皇子手里，至于其他宝贝，二皇子、三皇子等等都各自掳走一些。作为献朝公主，当年陪嫁着实不少，因为献朝皇室把公主嫁过来，还指望公主在后宫站稳脚跟，生下儿子，企图谋夺大权，解除献朝危机。树林中，龙骨剑已追上黑煞蝙蝠，猛烈刺杀。黑煞蝙蝠手上多出来漆黑钩子，抵挡住龙骨剑。龙骨剑非常锋利，他哪怕是修道道境三变铜皮铁骨，也不能轻易抵挡，只有用武器对抗武器。但他这一抵挡，就不能奔跑，停留下来，却就被古尘沙和龙雨云追上了。第37章，日月杀，杀。古尘沙瞄准黑煞蝙蝠破绽，双手快似闪电，变化无穷，狠击他周身死穴。他两次和此魔头交手，虽都有楼拜月和龙雨云作为主战，他只是辅助，但到底增加了不少生死搏杀经验，武功就越来越纯熟，一些曾经对日月恋日月便没有理解的东西都纷纷有了全新领悟。当然这等领悟还不足以支持他晋升道境，必须要更多的实战来激发。小子，这次不是你死就是我亡。黑煞蝙蝠被龙骨剑刺伤经脉，实力大减，但凶悍之性却变本加厉，他手中那漆黑钩子荡出勾引，把龙骨剑荡开，然后当空滑落，气场如深渊巨口，要把古尘沙吞噬进去。这魔头速度和力量都降低许多。古尘沙有龙雨云牵制，倒不担心受伤，立刻看出破绽，居然不顾那滑过来的漆黑长钩，突出手掌，以龙爪挖心。此龙就是日月变中的日月龙形，日月变招数可模拟万千，但威力最大的莫过于日月龙爪，它爪影变化，居然生出层层劲力。吃！古尘沙此爪突破黑煞蝙蝠防护，居然狠狠抠杀进去，渗透进血肉。而黑煞蝙蝠的长钩居然被龙雨云抵挡下来。古尘沙此招极险，若龙雨云不替他抵挡，他就要被劈成两半，这完全是舍身一击。若不出此险招，根本伤不了黑煞蝙蝠。黑煞蝙蝠连番受伤，还做困兽之斗，他大吼一声，胸口肌肉收缩，顿时古尘沙的爪居然抓不进去，那血肉变成蠕动的巨蟒，甚至要把他手都搅碎。道境二变这么强大吗？我不信。古尘沙这时才感觉道境之强，出乎意料，他大吼一声，手臂在抖，全身力量喷薄而出，把所有功夫都施展出来，要把黑煞蝙蝠撕裂。龙剑归一。这时龙雨云手持龙骨剑，精气神都凝聚在一剑之中，突刺黑煞蝙蝠眉心。黑煞大魔手。黑煞蝙蝠手掌气钩突抓，硬生生抓住龙骨剑，不让其刺入眉心。他简直就是不死邪神，化解多次必杀局面。手抓龙骨剑，你以为你修成了道境九变琉璃玉身？龙雨云持剑抖动，龙骨剑上传出勃然大力，居然超过九牛二虎，这是剑本身的力量。砰！黑煞蝙蝠手掌炸开，血肉模糊，剑势再入，终于点中了他的眉心。好机会！古尘沙看黑煞蝙蝠气势衰减，手掌猛地深入，抓住对方心脏，意念沟通了祭祀空间。滋滋滋，黑煞蝙蝠体内鲜血精华还有灵魂陡然被祭祀空间吸收进去，在空间祭坛之上悬浮着，发出鬼哭神嚎之音。好强大的血和魂！甚至这黑煞蝙蝠的灵魂中居然还有不可思议邪恶而强大的意志，这是邪神的意志。古尘沙一直观察，就发现黑煞蝙蝠灵魂深处似乎隐隐约约有尊巨大邪神端坐在白骨王座上，遍地都是尸山血海。单单是黑煞蝙蝠灵魂献祭，就不知何得多少天禄，其中还蕴含邪神意志，那简直不可限量。这就死了？龙雨云剑在黑煞蝙蝠头上刺出个窟窿，收回来，颇为疑惑，难道他死的瞬间灵魂被邪神收取走了？怎么没感到灵魂消散于天地之间的味道？也许吧，传说信仰邪神的人只要一死，灵魂就会成为邪神补品。古尘沙自然不会泄露秘密，龙雨云也不计较，迅速在黑煞蝙蝠身上搜索，突然拿出枚乌金色葫芦，打开之后里面居然有流光溢彩。果然是魔诃神丹。魔诃神丹就是祭祀邪神之王魔诃之神所获得的丹药，传闻此丹乃邪道至宝，功效具体是什么我倒不知道。古尘沙回忆自己苦读过的书，此丹极其难得，黑煞蝙蝠这是杀了多少人祭祀才获得此宝。龙雨云收起来，纳为己有，我要利用龙剑岛驱魔阵法，集中日月破魔之力，把此丹中的邪气化去，在服用之后就有希望冲击二变甚至三变之境界。说话之间，他看着古尘沙脸色，古尘沙对他获得此丹并无意义，只是蹲下身去在搜索。突然他从黑煞蝙蝠怀里收出一个包袱，包袱里面金光闪闪，是个卷轴，怎么有天子之气的感觉？古尘沙觉得熟悉，打开卷轴，顿时上面刺绣金龙，极其威猛，上面有玺印，
玺印是大威天龙四个古字，然后就是册封文书，大意是册封黑煞蝙蝠为公爵，这是大威王朝的东西。龙雨云惊讶着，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还册封黑煞蝙蝠？我只记得小时候听我龙家前辈讲过，大威王朝在百年前派使者来过海外诸国，也曾经册封爵位，想让诸国都加入大威王朝，但没人理会，后来那些使者就回去了。大威王朝离海外诸国都非常遥远，日飞万里的高手要连续飞行数十年才可到达，这种距离超越常人所能想象的极限，所以根本不会有任何交集。现在大威王朝的圣旨居然出现在黑煞蝙蝠身上，这件事情就颇为玩味。难道那远隔亿万里之外的王朝也插手到了大永朝和蛮族的战争，而且还帮助蛮族？大威王朝的圣旨上有天子之气不稀奇，在遥远的大陆中，此朝统治无数黎民，那边的黎民认可这个王朝法度，渐渐根深蒂固，就养育出天子之气也是理所当然。好东西，黑煞蝙蝠真是给我惊喜。古尘沙大喜，把圣旨收起来，等回去秘密献祭必可得到好处。在这包袱中，除了圣旨之外，还有本黑煞魔经，上面记载了许多邪门武功，还有沟通邪神的方法。这黑煞魔经是王品武学，也颇有价值。黑煞神是个武功高强魔头，连神都不是，却自称神，被天福大帝封印还是杀死，后面那沟通他的方法就不管用了。也正因如此，黑煞蝙蝠才因祸得福，摆脱黑煞魔头的掌控。龙雨云对此惊到不屑一顾。古尘沙看了下，记住其中武功修行，也收起来，把黑煞蝙蝠和这魔晶交上去，却就是大功一件。你要不要分润功劳？可使得你龙剑岛获得地位？算了，我龙剑岛当初连爵位也不要，现在被大皇子攻破，风流云散，这功劳还是给你。龙雨云道。也可。古尘沙想想，龙雨云还是隐藏在暗处比较好，而且他和自己也就是合作而已。当下古尘沙再搜索一番，却并没在黑煞蝙蝠身上发现有价值东西，于是抓住尸体就回走。我去打探消息，有事会找你。龙雨云几个起落离开这里。府邸中，霸南巡抚和诸多高手围绕着黑煞蝙蝠尸体团团乱转，古尘沙端坐在上座闭目养神。巡抚大人，此魔的确是老魔头黑煞蝙蝠。一个宗师道。真的是十九殿下杀了他？尸体在这里，他的魔晶也在这里，难道是自杀的？古尘沙冷笑，我亲自写奏章，连夜送出去，当然此魔杀死功劳也有你们的份，罪臣不敢鞠躬。霸南巡抚连忙跪下，十九爷武功盖世，和罪臣没点关系，把尸体和魔晶运送给朝廷也是证据。古尘沙吩咐，这黑煞蝙蝠乃道境强者，尸体送给天宫院医药部研究，倒也可获益不小，他杀了无数百姓，若能用他尸体研究出救人之法，也算是弥补一些过失。是。退下吧。是。空荡荡屋子又只剩下古尘沙一人，他搜的不见人，进入祭坛之中，点燃尸草，开始献祭黑煞蝙蝠的灵魂鲜血。嗡，祭坛之上冒出刺目青光，那黑煞蝙蝠的灵魂瞬间没入天道之中，那邪神意志却在苦苦挣扎，发出邪恶咒语。这是什么？居然想要吞噬我的意志。古尘沙听见那邪神意志在怒吼，却又无可奈何。砰，突然邪神意志爆炸，也被天道吞噬，然后在祭坛上空悬浮着滴滴天露，足足有上百滴，居然有上百滴之多。古尘沙满心喜悦，连忙拿葫芦收取了，却也不带出去，就放在祭坛空间中。这空间还有储物之能。随后他取出那大威王朝的圣旨，再次献祭。砰，这圣旨燃烧起来，顷刻之间干干净净，其中的天子之气被天道吞噬，这下祭坛并没有变化，在空间内又出现天子封神术的招式。日月同辉第三式，日月杀，此式乃杀魔之招，纯粹杀伐断灭，日月杀出现，这是纯粹的杀戮之招，来把自己精神意志、全身气血、动作姿态，冥冥之中与日月相合，相互震荡，最后日陨月沉，此招才是日月同辉中真正的绝杀之招，最强攻击。日月炼是炼气俱神的，虽也有招式，威力也是极大，但轮纯粹杀戮却还是日月杀远远超出。日月炼和日月变修炼起来有好处，可以增强修为，锻炼魂魄，但日月杀却不同，不能轻易施展，一旦施展必损自身。好，有了日月杀此招，我就有必杀技，出其不意，杀死道境一变高手也不是什么难事。古尘沙暗暗盘算，道境一变比起武学宗师最大优点是可以吸收天地灵气，还有速度、力量、反应、气势都高出一大截，但也并非不可战胜，还是血肉之躯，中刀中剑一样会死。第38章，各方反应。郡主，那三县聚集了众多邪教高手，尤其是那蛮族神使，就算三皇子都不敢轻易招惹，十九皇子没有情报，
被派出打头阵，万一出了什么问题，朝廷那边不好交代。一个心腹婢女在向楼拜月禀报：“我自有计划，古沉沙和小小霸南省兵力对抗三县的邪教，那的确是死无葬身之地。但你别忘了，他是现朝皇室血脉，又激发了巨灵神血脉，对于现朝那些余孽来说是宝贵种子，就是把他处于危险境地，现朝余孽中的高手才会出现解救他。”楼拜月胸有成竹，那太师文宏若是出来，倒能借助他之手杀死蛮族神使。太师文宏若是出现，恐怕郡主也有危险。这心腹婢女知道很多秘密情报，是真正贴身侍女，她的武功居然也是宗师境界，双目似电，脸上隐约有青色气流浮现，五指象牙脆嫩，光泽柔和，却蕴含恐怖杀伤力。听说文宏修炼万星飞仙术，早就大成，只怕已修成不死之身，否则不可能当年从皇上手上逃走，若不是他撑着，现朝早就灭亡。他根本不是皇上对手，无需担心。楼拜月眼神看着天空，皇上的修为早就超越了36变，诸多邪神也就是苦苦挣扎而已。心腹婢女不说话，只是沉默。妙香，你和玉香、蝶香、兰香、云香、西香、罗香、雪香、梅香、思香才是我真正心腹，也是我真正培养的人，以后你们不能嫁人，只能跟着我，后悔不后悔？楼拜月突然问。这是奴婢不知道多少是修来的福气。妙香连忙跪下，我能跟着郡主修道，以后逍遥自在，为人中龙凤，掌控力量，青春不老，长生不死都有希望，岂又是区区男女之情能比得了的？你有这样想法很好。楼拜月站立起来，你们十人分别修炼的是十级洪荒道，每人掌握一级，最后合璧，威力增加千百倍，此法乃皇上传我，传闻无尽大陆，在太古之时有十皇，分别掌握天之极致，十皇若能合璧，就可改变某种规则。当然这是传闻，但你们十人合璧，完全可击杀道境一变强者，这是事实，一定要刻苦修行，不能有半点懈怠。是。这时又有婢女进来，却是玉香。她手里拿着情报，跪下双手奉上：郡主，出了大事，十九皇子在霸南省遇到黑煞蝙蝠刺杀。然后他把黑煞蝙蝠杀死，尸体和身上魔晶都已上路运到了这里，经过多方检验，的确无误。有这等事？楼拜月把情报拿过来细细观看，不肯漏掉任何字，半晌之后才放下，脸上出现笑容，还真有点意思，黑煞蝙蝠纵横五六十年，作恶多端，居然被不明不白死在他手里，是不是现朝余孽在帮他？玉香试探着问。不，现朝余孽若有动作，我这边会有情报，看来是别的高手在帮他，这么说此人还招揽了另外强者，或许是另外强者投靠辅助他，想借皇子之事谋得好处，给我查。楼拜月吩咐。不知从哪里查起？妙香问着。从京城他宅子中查起，我听说最近他的宅子里面多了许多武士、武师，还有宗师投靠，那小义子武艺也进展迅猛，那些人到底是谁？楼拜月开始布局。这件事奴婢有查过，但十九皇子府中经营的颇有章法，很多探子都被清查出来。奴婢尝试着收买府邸中武士，但那些武士木讷不言，整天生活简单，除了吃喝就是练武，居没有什么感情，好似从小就训练的死士。妙香回禀此事，看来他是得到起码数百年历史大势力支持，要训练这种死士，那不是一朝一夕，起码有数百年底蕴。楼拜月脸上出现笑容，越来越有意思。属下还有事禀报。说。十皇子古镇沙在两日前冲击道境成功，实力大增，上书朝廷说愿意来县州建功立业，获取功勋，得个郡王帽子，皇上已经同意，现他已上路，不过并不是钦差大臣，只是辅助三皇子范亲王办差而已。妙香抛出来重大消息。哦，他居然突破了。这么快？倒出乎我意料。天下一旦多事，龙蛇就纷纷出水，县州这潭浑水中也包含机遇，倒要好好把握。楼拜月屈指微弹，袖中玉瓶飞出，落入妙香手中。这瓶中有十滴天露，每人一滴，好好修行，我等你们十人全部修成道境，就可去探寻十皇宝藏，若是有缘获得，那就一步登天。多谢郡主。两女跪下磕头。京城皇宫上书房，八个大臣正在处理政务，来自各省的奏章流水似的被送进来，小事这些上书房大臣都可自己做主，若大事如官员任免、杀人勾决、兵马调动、赏赐功臣、赈灾开荒、修路治河、海外诸国，那就必须要写成劫掠，请皇帝决断。上书房除了这八个大臣之外，还有两个皇子也辅助参政，这是莫大荣耀，代表了皇帝对儿子的信任。其中一位自然是七皇子古法沙，而另外一位是四皇子古华沙。七皇子乃皇后亲生，修为最高，屡被重用，虽未册封太子，却有太子实权。
四皇子虽淡泊名利，万事不管，但早早修炼到道境，也被天福大帝提拔道上书房参与政务，但他很少发言，只是默默做些无关紧要的事。现在他也就是抄抄写写，看似手脚不停，实际上在消磨时间。他一向如此，别的大臣也都不管他。袁国公，这份奏章你看下，是县州霸南省传过来的，十九殿下陈国公亲手击杀横行六十年之久老魔头黑煞蝙蝠，尸体和魔晶被查验之后，现已经三千里加急送到京城，天宫院医药部的高手过去检验，是道境二变九牛二虎之强者尸体，这里还有验尸单。有个上书房大臣把奏章和文件放下来。这大臣鹤发童颜，面目慈祥，书卷气浓烈，几乎不用看就知是研究了一辈子学问的大儒，说话办事都有规矩可循，礼法尺度丝毫不差。朱老师，有劳了。娄冲霄心中虽大为震惊，但也保持风度。眼前这大臣叫朱煞，是儒林大贤，曾经还做过他老师，在朝廷门生弟子众多，还颇得几位皇子尊敬，万不敢在他面前失仪。他小心接过，细细观看，然后交给其他大臣，大家都过目之后再交给古法煞。想不到老师久立此大功。七皇子古法煞面无表情，黑煞蝙蝠此魔作乱多年，不但如此，最近还投靠蛮族，杀死我朝官员百姓，建立邪神祭坛，哪怕是别的高手杀死他，都可获得朝廷爵位赏赐，一个伯爵是跑不了的。诸位，你们怎么说？这是论功行赏之事，必须要陛下决断。又一上书房大臣道，这大臣也是老者，却是文相，牵扯到十九殿下，我们不能妄言。文相说的是。大臣梁涛表示赞同。梁涛是朝廷清流代表，门生也自不少，是皇子们老师，还曾经让古尘沙罚站过，他心中倒暗暗吃惊，十九皇子半年前还装疯卖傻，想不到出去就一鸣惊人，此等变化却让人看不懂，若是能拉拢到我们清流一派来，却也大有可为。上书房大臣也分为几个派系相互争斗，在朝廷中却也不稀奇，梁涛的清流派系就和娄冲霄的军方激进派系有巨大冲突。四哥，你的意思呢？古法沙问埋头写劫掠的古华沙。老十九武功怎么进步这么快？等他回京我得详细问下。四皇子古华沙答非所问，文不对题。古法沙笑笑，却也不再问，他知道这老四不习惯闲事，性格极其深沉，背景也颇为深厚，问他任何事情都等于白问。父皇在闭关，朝政之事由我们上书房诸位大臣商量可定，但我建议老十九这件事也不甚紧急，暂且压下，功劳记录档案，等父皇出关之后一并禀报，我想父皇定有赏赐。古法沙拍板下来。这里还有一件事，十殿下已带着家将甲士一千人前往县州，在路途发来奏章，说甲士武器铠甲不足，要兵部从天宫院调拨一千件角胶铠、一千套火符枪、火符弹十万枚。一个青年大臣拿奏折汇报。这青年大臣不足三十岁，但刚毅果断，步履沉稳，修为深湛，出世雷厉风行。这是天福大帝亲自从科考进士中提出来的青年才俊状元郎，叫做方龄，才情办事都是一流，更重要乃寒门弟子，家族普通，年纪轻轻就呈上书房大臣，不知让多少人嫉恨。但他做事谨慎，处理关系滴水不漏，几年下来居然未让人抓到任何把柄，渐渐就在朝中站稳了脚跟。岂有此理，老实放肆。古法沙拿过奏章看完之后都有些恼火，他当脚胶铠是大白菜，一千件火符枪是天宫院最新研制，连父皇卫队都没装备，他就敢狮子大开口。还有一千甲士是什么意思？他也是国公，按照编制只能有五十甲士的名额，居然多出来二十倍，胆大包天了。第三十九章，献朝遗民，十殿下再胆大也不会如此违背制度，这已经是有谋反嫌疑了。娄冲霄思考着说出来，他应该是密折里面向皇上请示过，这次办差情况特殊，所以多带兵马，等办差之后收回编制。还有十殿下要的东西的确太多，他料定七殿下未必会给，也就是留条后路，如果办差不利，他就有话说七殿下克扣他。娄冲霄何等人物，一眼就看出十皇子古镇杀的用心，在这种场合说出来，传出去肯定得罪十皇子，但却是向七皇子示好。本来天福大帝让娄拜月亲近古尘沙，就深深得罪了七皇子，七皇子嘴上不说，心里肯定就有许多想法，娄冲霄一直想缓和关系，今天就借此机会表态。袁国公所说甚是，但老实要的东西就算我想给他也没办法，此事也只有等父皇出关再说。七皇子古法杀笑了起来，我府邸中那个叫法尼的家奴不是在汾州做总督吗？前些时候进行述职，给我带了几坛子古酒，说是捣毁庙宇从地底挖出来的，埋藏有千年，等下旨之后可去我府中小酌两杯。谢七殿下。娄冲霄一听就知古法杀领情，对方也是聪明人，没理由恕自己这个强敌。
其他大臣都当作没看见，历朝历代皇子结交大臣是忌讳，但天府此朝皇帝反而鼓励，所以这不算犯禁。当下尚书房诸多大臣又在处理各种繁杂政事。霸南省巡抚官衙后院，古尘沙闭目修炼，气血在体内运转极其流畅，指挥如臂，想到哪里就到哪里。他按照日月炼的秘法催动气血，按摩周身许多经络密孔，如果这时候脱掉衣服，就会发现他全身都是气血凝聚的红点在皮肤里面游走。人体有许多穴位经络密孔，非常奇妙，如果长时间锻炼，用精神守护，用气血刺激，就会开发潜能，爆发出超乎常人的能力。每门武功都有这种秘法，或多或少。比如聚灵神功，其中就有上百个经络密孔的刺激之法，可以让人变得力大无穷，血肉坚韧，生命悠长。但比起来日月炼的修行之法，聚灵神功只能算得上小孩子玩泥巴。日月炼这事介绍全身的经络密孔有3600个和周天之术，除此之外那存思冥想之法、刺激气血之法都举世无双。现在古尘沙坐着不动，实际上是以神思凝聚气血，冥冥之中把日月精华之意化为日月神芒，针灸全身各处，然后轮回运转，不停穿梭，让五脏六腑、七经八脉、周身大穴震荡起来，和日月运转轨迹重合，完成完美的共振。如果这时有极其强横的道境强者用精神感应，就会发现古尘沙的灵魂杳杳冥冥，似进入了个莫名其妙的时空，而身体内部高速蠕动，把各种各样杂质震出体外，就如锻造宝剑，千锤百炼，浑然一体。良久之后，夜幕降临，古尘沙猛睁开眼睛，漆黑的卧室中似乎打了个闪电，变得雪亮，但下个刹那又漆黑沉沉。还是不能突破道境，我灵魂中缺少了关键的东西，一种精神洞彻时空的领悟。古尘沙细细品味，总结修为得失，随后潇洒一笑，我太强求了，毕竟才修炼半年，虽然战力上已然非凡，但对于修行武学领悟却需要时间上的沉淀，这东西就如酒，越是沉淀越是醇香。想到这里，他心思平静下来，不急不躁，徐徐呼吸，安宁祥和，体悟更深了一层。击杀黑煞蝙蝠已经过去七八天，奏章和尸体都已到朝廷，古尘沙虽不见赏赐下来，却也无所谓，这是笔功劳，怎么都抹杀不了。他在考虑怎么击杀更多邪魔，化解县州危机。龙与云这些天都没出现，消失得干干净净，很可能得到魔核神丹，想办法驱除魔性，服用之后修为大增。龙与云的龙骨剑真是神兵利器，仙家飞剑一流。古尘沙站起来，我若是能有这样一件兵器，施展出日月煞，骤然偷袭，哪怕是现在单对单黑煞蝙蝠，也有杀他的可能性。不过神兵利器可遇不可求，龙剑岛建国千年，世世代代才打磨出这样一口仙家飞剑。吃！突然之间有暗器破空之声飞来，古尘沙本能漂移，原来是枚石子掉落地面，上面包裹纸张，并不是偷袭他，而是传信。古尘沙却不用去捡，而是找根棍子拨开石子上面纸张，剑上面写着几行字，来城外树林，没有落款。他现在稍有江湖经验，万一那石子上面有毒，用手去摸就难免被害。又是什么人？会不会是陷阱？古尘沙急速思考着，如果蛮族的人直接来刺杀就是，不会弄这种把戏，也不是龙与云的人，这么神秘找我，那有可能是现朝残留移民。既然如此，我也去看看，反正遇到危险我躲藏进入那祭坛空间中，等危险过后再出来。当下他身躯动了，再次穿梭而去。半个时辰之后，他就到达城外树林旁边。他故意降低速度，慢吞吞，就是眼观六路，耳听八方，看看周围动静如何，人心险恶，不得不防。想不到明空公主的儿子居然如此胆小，连树林都不敢进。声音从背后传来，逢林莫入，这是古训，是敌是友都分不清，为何要轻易涉险？古尘沙转过身躯，就看见个年轻人，大约是20多岁，手拿折扇，身边跟着两尊铠甲包裹得严严实实的护卫。那铠甲颇为奇怪，全身都是细小尖刺，材质似铁非铁，似皮非皮，隐隐约约有符箓流动，似乎铠甲自己会动，并且拥有强大力量。巨灵刺铠，古尘沙想起书籍中记载，现朝皇室曾经研制出来的铠甲，此铠不但刀枪不入，还可抵挡高手暗劲。这还罢了，最大厉害之处就是此铠自己有动能，哪怕弱小之人穿上都可力碎岩石，跃上房屋，如果武道宗师传上之后，对上道境一变的高手都可不被杀死。当然只是不被杀死，想要战胜却也不可能。可惜此甲制造极其费时，而且需要献祭给巨灵神才可制作，现朝皇室数百年积攒下来也就不足100具而已，其中有大半都落入大永皇室之手，天福大帝有时会拿出来赏赐权贵和皇子。后来大永皇室改进此铠，制作了角胶铠，更加坚固，威力更大，但产量太少，属于珍贵之物，
连大内高手都装备不齐。至于皇帝赐给楼拜月的赤龙铠，却就比较蛟铠更进一步，拥有更神妙之威。古书中记载，马可成龙，鸟可成龙，鱼可成龙，蛇可成龙，人也可成龙，众生皆可成龙。而龙分九等，最低级为蛟龙，其次赤龙、大龙、王龙、神龙、真龙、日月之龙、天地之龙、众生之龙。上古天子又称为真龙天子，地位在神龙之上。至于后面三龙，那却就是传说，天子也要经过苦修才有可能达到。所以天子封神术的三招是日月同辉、天地同寿、众生同心。古尘沙，你已危在旦夕，知道不知道？手拿折扇的年轻人突然做当头棒喝，此话怎讲？古尘沙在观察着年轻人修为，发现此人气息若有若无，已经不再呼吸空气，而是转而冥冥之中吸收灵气，就知此人已经是道境。他已知道此人要说什么，无非就是说自己处境危险，必须要和现朝残留势力合作等等之类，但他却假装不知，好探听虚实。蛮族和邪教无数高手齐聚霸南省，三天之后就要强行袭击省城，把整个省都变成人间地狱。也就是说，你还能活上三天，甚至活不到。折扇年轻人指着三线的方向，那三线之中聚集的老魔头就有十个以上，你虽和人杀了黑煞蝙蝠也无济于事。敢问你可是现朝皇室后裔？古尘沙语气变了，叹息着，我也知此次十分险恶，但旨意在身，只能战死。我叫陈剑锋。折扇年轻人道，算起来你我还是同辈，现朝皇室姓陈，这也是古尘沙的由来。比如大皇子古恒沙，母族就是恒家，七皇子古法沙，母族却是威名赫赫之法家，十皇子古镇沙，母族是雷家，不过镇和雷是一个意思。你找我想和一起合作应付当前局面，或者你能助我剿灭眼前的这些叛乱？古尘沙询问。对付现朝皇室移民，他也暗暗警惕，对方虽是自己母族，但当年他母亲用来和亲，其实也是皇室弃子，历朝历代和亲的公主都是弃子，为何要剿灭眼前叛乱？陈剑锋轻笑，蛮族、邪教和大永朝准备一决雌雄，战争一起，天下纷乱，就是我们复国的大好机会。天福帝狂妄自大，居然惹怒了冥冥之中那些强大诸神，害得天下百姓都要跟着他受苦。若是剿灭不了叛乱，我当下就有可能下大狱。古尘沙皱眉，下什么大狱？陈剑锋语气轻蔑，听说你激活了巨灵神血脉，和我们联手，振臂一呼，整个县州立刻就成为我们地盘。你是让我造反？古尘沙算是明白陈剑锋意思了。第四十章，深入虎穴，不是造反，是复国。陈剑锋轻摇折扇，我们完全可以支持你，事成之后，一个亲王是稳稳当当抛不掉的。亲王？古尘沙脸色古怪，那谁是皇帝？自然是我们的太子殿下陈天荒，他当年随太师而走，苦练绝学，如今已大成，他日出关，自然要向天福帝讨个公道。陈剑锋脸上杀气危险，我知你日子过得苦，常年在皇宫被歧视，连个富家翁都不如，现在有大好机会出人头地，你也只有这条路可走，不和我们合作，眼下这关就熬不过去，那楼拜月故意陷害你，你难道还不知？但若复国，天下又起刀兵，生灵涂炭，你们怎么想？古尘沙询问。天下百姓就是韭菜，割了一茬又一茬，世世代代不就如此？你不会如此愚蠢吧，成王败寇？陈剑锋语气却就高高在上，根本不把百姓当人。现朝当年治国远不如天福大帝，要不然也不会被灭国。古尘沙心中暗想，此人有此想法，就绝非天下人之福，别说他们不可能夺取天下，哪怕能夺取，也是奴役百姓，使国家倒退。怎么？你不愿？陈剑锋双目寒冷，死死盯住古尘沙。事情也可商量，但你就一句话，就让我做此等大事，实在是太儿戏了吧？难道就不拿出点诚意来？古尘沙听出此人不怀好意，但他懒得翻脸，先虚与委蛇再说。眼下楼拜月带着兵马坐镇霸南省附近，三皇子古范沙更是兵力雄浑，稍远的县州边缘更有巨石猴随时前来支撑，我手上没兵没将，孤家寡人，说造反就可打下县州。那无妨，要兵马人手倒也不难，我随时都可以支援你几千高手。另外你说你没兵没将，却也不见得，我不信就凭你的实力能杀死黑煞蝙蝠，你身边的那位高手可不简单。陈剑锋上前几步，答应不答应就是一句话，时间紧迫，你若错过，几天之后就死无葬身之地。我得考虑两天，此等大事不得不谋。古尘沙暗查四周，看看有无危险，就开始拖延时间。好，给你两天，两天之后我们再在这里见，希望你给我答复。陈剑锋把手一横，做出请的姿势。
古尘沙双腿弹射向后猛退，几个起落就已消失。公子，我看此人就是和我们打马虎眼，根本不可能背叛天福地那老贼。他最近被封国公开府建衙，春风得意，又怎么会跟着我们复国？一个属下上来沉声道，为什么不把他拿下，抽取他的血脉注入公子身上，到时候公子就可沟通巨灵神，只要能得巨灵神神谕承认，那公子就是国主，连太子都不得不俯首听命。你当我不想拿下此人？陈剑锋冷笑，但他也不是简单角色，能击杀黑煞蝙蝠，身边高手随时都会杀死我，所以我给他两天时间，到时候他自会来求我，蛮族和邪教的攻击他绝对抵挡不住，大永朝廷明争暗斗必会把他逼入绝境。说话之间，这三人退入树林。古尘沙离开这里并没有回省城，而是在城外的小山坡上打开了地图。是霸南省地图。霸南省有数十个县城，还有五个府，都在地图上清清楚楚标记出来，各种大路、小路、山路、水路、山林、湖泊，甚至还有村庄也都有详细注释。眼下三个县城以及周围的大片乡村、镇子、山林区域都画上红圈，分别是桃县、安县、茶县，这三处已经完全沦陷，县城成为邪教祭坛之所在，每天无数百姓都被献祭或成为邪教教徒去攻打其他县城和掠劫其他县城和村庄。霸南省的军队几次和邪教拼杀都被击溃，眼下只有不停后退收缩防线。邪教进攻迫在眉睫，霸南巡抚靠不住，那点大军还不够高手塞牙缝的。古尘沙自有打算，眼下只有深入虎穴，尽量刺杀邪教高手，捣乱他们计划，或许会延缓些时候。如果换了别人不行，但我有祭天符罩空间，遇到危险意念稍动就可进入其中，那就真是神出鬼没。他眼下无兵无将，也没有信得过的人，四面树敌，想要阻挡邪教大军也只有此办法。况且他来到这里最主要目的就是锻炼武道，若能实战杀死邪教中高手，不但可解救黎民之苦，更可祭祀上苍获得天禄，还可缓解当前局面，可谓一举三得。如果没有学习日月杀之前，他的这计划未必可行，但现在却有八九分希望。如果能把龙骨剑借过来，我躲藏进祭坛空间中，等邪教高手经过突然刺杀，那威力黑煞蝙蝠都根本抵挡不住，就是龙与云未必会借，早知就把楼拜月的离火剑拿来算了。古尘沙收起地图，身躯飞掠，还是算了，楼拜月心机深沉，若拿他的剑恐会怀疑，而且那件是父皇锁链，如果尚有灵性感应到祭天符咒，那就不妙。嗖嗖嗖，古尘沙心中思索，脚步却不慢，按照地图赶往三线动乱之地。虽是晚上，四周漆黑沉沉，天上也无明月，但他双眼却可以看清数里开外的任何微小物体。两三个时辰过去，天色微微亮，他避开朝廷大军驻扎之地，走的是小路，这样前进数百里就接近了桃县。一路上各种繁华村庄镇子都荒无人烟，各种房屋都被烧毁，连树木也有被烧焦痕迹，真是村村起火，树树狼烟。好多村庄地面上都有被烧焦的尸体，老人、妇女、小孩，有的甚至被开膛破肚，惨惨不忍睹。古尘沙是第一次看到如此惨状，怒火万丈，恨不得立刻就斩杀各种邪教头目和蛮族。嗯，远处有喊杀声，他耳朵灵敏，听见动静立刻发力，跃上高高的山丘，一棵大树梢上借着晨光极目远眺，发现远处一个镇子修建有高高城墙，镇子中的平民在抵挡邪教徒攻击。那些邪教徒身穿黑色袍子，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个个都手提长刀，蜂拥而上，想要把镇子攻破。邪教徒以三线为根基，到处这样做，进攻许多村庄，把人抓走带到邪教祭坛之中，杀死祭祀，或者把一些人洗脑成为邪教徒。这种滚雪球式的发展极其恐怖，以往朝廷第一时间就会派大军和高手前来剿灭。远处那座镇子颇为富庶，人口众多，周边十里八里村子里面的人也来镇子里避难，在镇长的带领下组成防御体系，居然还有效果，而且镇子里颇有几个高手在城墙上巡游砍杀邪教徒，除此之外还有弓箭手、弩，甚至还有几门土炮。陡然之间，一声长啸从邪教徒阵营中传来。不好，武学宗师。古尘沙立刻知道邪教徒中有高手，若是武学宗师出手跃上城墙杀死那些镇子里面的强壮领头人，整个镇子上万人就会崩溃，沦为邪教的猪狗牛羊，任凭宰杀。日月之行，巡游天下，他身法催动，人快的只剩影子，快速接近邪教大军。有人来了，拦住他。就在他要接近之时，邪教之中有头目发现异常，手中令旗挥舞，立有大群邪教徒蜂拥而来，漫天花雨。古尘沙踢起石头，在手中捏成数十块，抖手打了过去，那些石子破空呼啸，快似闪电，
直接把数十个邪教徒击晕在地。这是暗器手法，在巨灵神宫中记载最适合群战。他虽然撒出数十枚石子，每枚却任学极准，力道精确。不过他并未下杀手，石头打击不是要害部位，而只是把这些邪教徒震晕过去，醒来之后几月之内力软筋麻，不能杀人害人而已。这些邪教徒大多数都是被逼迫，被蛊惑的平民百姓杀了他们首脑，他们自然就溃散醒悟，没有必要全部赶尽杀绝。他速度极快，很快就冲入邪教军中，接近主帅位置。这些邪教徒到底是百姓，虽然个个悍不畏死，却不如军队训练有素。如果是大永王朝的精锐之师，那层层盾阵、长枪林、刀阵、弓箭、劲弩，甚至还有火枪手排列，想要万军之中取上将首级，基本不可能。曾经大永王朝军队进攻许多宗门时候，就有道境一变、二变的高手死于军中。当然，如果道境到了三变，铜皮铁骨，那军队的威胁就降低许多，哪怕是利剑、劲弩、火枪，都难以对身体造成伤害。这次三皇子怕的是蛮族神使修成了道境六变，炼气成钢，已不是普通军队可抗的。杀！那邪教头目站在木头搭建的高台上，手握令旗指挥，看见教徒拦不住古尘沙，让他快速接近，顿时大怒，抓住杆长枪抖手投出，长枪如飞蛇直奔古尘沙心窝。来得好！古尘沙俯身避过长枪，稍微一跃就上了高台，五指张开就要擒拿此头目。这头目双目邪恶，血红残忍，脸上有刺青，见古尘沙攻来丝毫不惧，反手抽刀，血刃暴涨，满天刀影。溶血之道，他手上是口宝刀。